感冒、咳嗽、老慢支咳嗽、哮喘咳嗽、各种原因咳嗽。可是您是否知道究竟哪种咳嗽最危险？干咳、咳白痰、咳黄痰、咳黏痰、痰中带血，每种咳嗽，你又是否真正知道要吃什么药？面对千言不愈的慢性咳嗽，您又是否想真正从病根入手，不咳不喘，好呼吸？更多精彩内容马上为您呈现。百病之源，五脏为根，内外双修，五脏同调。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您走进本期的健康栏目，我是主持人罗曼。今天我们也是非常荣幸的邀请到了大家的老朋友孙本新老师。孙老师你好。小曼你好。这个电视机前呢，所有的新老朋友大家好，现场的这个老伙计们大家好。孙老师欢迎您。孙老师可以说昨天我们这个辅酶 Q 十的团购活动就正式的拉下了帷幕，可谓是有人欢喜有人愁啊。对，这个欢喜的是叔叔阿姨们，抢到了这个辅酶 Q 十的名额，也拿到家了，咱们就好好的继续用就可以了。但是好多人呢也挺遗憾的，愁的是没想到，错过了。你想原价398，79块钱，孙老师就给我们争取来了，觉得挺闹心的。但是也没办法，机会它不是天天有，你抓住就抓住，没抓住就错过，对吧？没办法。那也得跟叔叔阿姨们说声抱歉啦，没想到的。但是孙老师，您看这今年啊，尤其现在这天儿确实是挺不好的。然后啊，叔叔阿姨们身上出现一个什么问题啊，也是最近资讯比较多的，就是咳嗽。而且这个咳嗽吧，它是缠绵不愈，它就是总咳嗽，然后我们不知道是怎么回事儿。你说面对这个咳嗽，叔叔阿姨们，你说怎么把这问题给解决呢？它怎么回事呢？就是东北地区的，西北地区的，对，尤其天儿一凉，然后我们就咳嗽不止，是吧？来咨询这种病的多，是吧？那我们就来讲讲，说今年的冬天呢，跟往年是不一样的。说冬至前就特别冷，是吧？而且冷的好像比39还冷。那么进入冬至以后呢，这个天气也是不正常，也是比较寒凉。所以这种时候呢，就老慢病就加重了，是吧？所以在这个时候，大家伙一定要加这个小心。而且今年还有一个特点，2024年呢，它是无春年。所以从中医来讲呢，没有春，肝气生发就不足，所以就好多疾病就容易缠身。所以春天我们要有一个大的这个，咱说准备，就是养好肝，调好五脏，强大自己，远离疾病，是吧？那么至于讲的咳嗽问题，它必然是这个冬季的主旋律疾病，对吧？说咳嗽、咳痰、喘憋，是吧？喘不上气儿。那么这种毛病呢，让我们感觉到非常痛苦，对，而且也是非常难受，确实不好治。那么咱今天就讲讲这个事儿。那么我们讲的是老慢病，那我跟大家讲，如果你这咳嗽是8周以内的，你不需要来找我为什么？8周以内的属于早期叫急性咳嗽，后一点就属于亚急性咳嗽。如果超过8周了，8周慢性不行了。那你像这种急性或亚急性咳嗽，它一般肯定有这个感染。支气管炎呐，老慢支发作呀，是吧？还有这个肺心病发作呀，或者肺炎发作，说这时候一定查血、拍胸片，是吧？然后到这个专业医疗机构进行把它处理解决就行了。但是这个时候，如果是我们咳嗽，我可以给大家伙提供一些建议，对吧？大家伙可以参考。如果说你像在这个急性期和亚急性期，咱们大家伙出现干咳没有痰的，你可以选择右美3分。干咳没有痰的。如果你说咳嗽、咳痰，是吧？这时候你当家长的，是吧？或者本人可以选择点像羧甲斯坦呐，乙酰半胱氨酸呐，舌胆川贝枇杷浆啊都行。如果咳嗽、痰比较粘稠的，不易卡出的，在那就选点什么？你这当妈的知道，艾秀索，就是成人的、大人的、小孩都有，是吧？如果是咳嗽变异性哮喘的，你就可以用点激素，联合点什么呢？比如说这个艾全乐就是这个溴化异丙阿托品，是吧？还有沙丁胺醇，是吧？这些呢，就是我给你推荐，但是你还得找专业的大夫，对，然后给你去配，
啊，我给你一个指明方向。这还挺复杂的，有不同的咳嗽，然后它这个应对的方法也是那肯定不一样啊，对吧？所以我讲老慢病，它就跟它不一样。那么我跟大家讲，超过8周以后的咳嗽，它属于慢性，它就属于慢性咳嗽。那这个毛病怎么处理？那你首先你得明白是咳嗽怎么回事，对吧？孙老师，您说这个咳嗽是因为我们这个气管里有痰，然后才导致的咳嗽吗？它不光有痰，所以我跟大家讲，咳嗽对咱们人体来讲，它是一种保护性反应。保护性反应是好事儿，是自救。也就是说，你咳嗽啊，说明你呼吸道，你不管是气管、支气管或者是肺泡内，它一定是有东西。有什么东西呢？有异物。那就是痰吗？哎，你别着急，我就讲它有好多。你看有异物，你比如说你吸入个花生米，它咳嗽不？小孩你为什么吃饭说你要讲食不言寝不语呢？你这边吧嗒吧嗒吃饭，那边饭粒进去了，它咳嗽不？咳嗽啊，是不是？所以咱古代的教育是有意义的。还有炎症，对，有炎症咳嗽啊，或者有占位，它也咳嗽啊，或者有痰，它也咳嗽。所以我跟大家讲，你就记着老孙讲的话，咳嗽一定是有事儿，你知道吧？一定是有事儿，可别不把这咳嗽当回事儿。但是这种咳嗽它是好现象，你知道，因为人在自救啊。但是你老咳没完，就说明你的事儿它有大问题。所以我们在临床当中，这咳一定给它解决。那你就得分析咳有几种现象。首先一种是干咳无痰的，你知道吧？干咳无痰。那么很多人那干咳无痰就咳的呗，他有什么难受呢？这睡不了觉啊，然后咳得脑袋都疼。睡不了觉，难受。但是最重要，他可能有大病。我记得我在10多年前时，我遇见这个病人，那时候我在跟我的老师在学习呢嘛，然后我这老师呢就收诊了这么一个病人，就老太太70啷当岁，那跑了老鼻子医院了，她就是什么干咳无痰。但是老太太就是瘦，而且她这瘦呢是一直这么瘦啊，哎，所以大家伙就分析说你老咳嗽没有痰，完了这么瘦，你肯定有病，所以他 CT 做了不少，支气管镜也做了不少，结果怎么样呢？结果没查出来，就没有什么大病，没什么大。油烟刺激的，那都是没有事儿，是吧？所以说，慢性咳嗽、干咳无痰的，一定加小心，对吧？用什么药呢？用点右美沙芬不就行了，对不对？那么第二个来讲，就咳是有痰，那么这个痰分情况。如果说咱们干咳无痰，我讲完了，那干咳咳是有痰呢，因为很多老伙计早上起来咳，对，一大堆痰。有黄痰，有白痰，有黑痰，有冻痰，有泡沫痰。是啊，各种各样的痰，各种颜色的痰，它们都意味着什么呢？都意味着，如果说咱们咳嗽有黄痰，
那么大家想想，黄色意味着什么？是不是有火呀？对，有火了。所以说我们长期慢性咳黄痰，这就说明我肺内有火，有热，哎，有热了。说如果再伴着口干，那口渴，是吧？这时候你就怎么办呢？尤其喜欢喝冷饮的，他就说肺内有热，哎，可是这个时候应对怎么应对？就简单。用点什么清津化痰丸，哎，它里边主要的成分就是什么了？我讲过，黄芩，哎，清什么肺热，完了除膈上痰嘛，哎，也可以用点什么呢？咱们经常熬那个玩意儿，冰糖，雪梨，川贝，银耳加点也行，是吧？熬这玩意儿也好，或者用点什么呢？羚羊清肺丸。它就对咱黄痰的慢性咳嗽特别好，那很多人老师我不是黄痰，我白的，我白稀痰，我白是泡沫痰，你知道吧？很多时候带点黑的，带黑可能抽烟了，或里边素痰，所以一旦出现这种情况。你就想白色代表什么？白是代表寒凉啊，你就白雪皑皑呀，对吧？说代表寒凉，所以我们这种人呢，就肺内一片寒凉，对吧？所以你的痰就是寒凉痰，它就是白色的，泡沫痰呢，白稀痰呢。说这种人有特点，早晨起来凶，晚上起来厉害。你看，咱有很多老伙计晚上咔咔咳嗽，就自己遭罪，完家人也跟着受累。然后睡一宿觉之后，早晨也凶，然后咳嗽的比较严重，也凶。所以你看，就两个关键是他都凶，对吧？那很多人他怎么这么样呢？所以你要这个看中医，不了解天人，你肯定是不行；不了解24节气不行；不了解一天肯定不行。因为早晨晚上什么气弱一点呢？阳气。哎，你看你这都懂了。说阳气弱，这里边本身是寒凉，本身就寒，这俩一呼应，就更寒了。哎，就寒了。说这类人往往就一般怕冷、乏力。活力不足，脸色都不行一瞅就病号，哎，所以这个要解决怎么办？就用一个代表方，小青龙颗粒。小青龙颗粒就是成药吗？哎，成药啊。有小青龙，你青龙属什么？属水嘛。哎，就专门治肺内一片寒凉的，用点小青龙颗粒，是吧？你这种人就不能受寒冷。那很多老师不行啊，我这咳嗽，我那痰不太容易出来，特别费劲，特别黏。哎，特别黏，这是什么情况？咱见过那可黏痰的，你说一看黏糊糊是吧？一含一大块，你就想想黏什么意思？大家熬粥熬过没？火大了，最后那粥怎么了？就都粘在一起了。哎，这说明肺内有燥邪就把那个水怎么了？靠干点了，哎，所以这种人要干什么？给弄点水，给他滋润一下，哎，所以用养阴清肺丸，或者是百合固金丸，对吧？你看，这就属于对症处理了，对吧？那么大家想，那老师，我们不光想对症处理，我想什么能好，对吧？我想能好，从根上就把这问题给调理好了，这就是咱们讲这15年课的意义所在，就是缓解。我说实话，不需要我老出马。所有大夫都会，咱就讲怎么能解决问题。我跟大家伙说真的，就是老咳喘痰，没有一个能长寿的。你要不解决这问题，对吧？你看我们一般讲，咳3年、喘3年、憋3年，最后少花2年，对吧？所以我跟大家，咱要想办法战胜。那很多人说我不战胜怎么办？我这玩意儿还能要人命吗？一定要人命的，因为你就想一想一个问题，你这痰老在肺内存在。它会因为你痰一泡，支气管塌陷，肺泡有痰一破坏，就容易导致什么3联症啊？你看我们一般老慢支完了就是肺气肿，肺气肿完了肺心病，肺心病一感冒吧嘚没了，哎，所以我就说老慢气儿没有一个长寿的。对吧？如果说你这痰湿不弄出来，你老咳痰不说，这痰湿一刺激，你就很容易导致组织先发生结节。所以你看咱们现在有些人一做彩超，一做胸片一做 X 那个核磁共振，肺内有结节，对吧？
所以这一出现结节，还磨玻璃结节是吧？或者小结节是吧？大家害怕，我也害怕。为什么？结节往往是谁的马前病变呢？吸 A 啊，对吧？所以很多人怎么办？家里有条件的用点鹿角脱盘粉，对吧？对不对？所以说你的痰不拿掉，你就想想最后会出现肺部的不好的东西。而且我跟大家讲，肺部不好的东西，它活的时间最短。我前段时间认识一个老伙计，是吧？那个他媳妇就跟我讲，他老公从发现这个病到没就4个月，从发现到没就4个月，很迅速，哎，很迅速的。我曾经认识个老伙计是这样的，他俩是哪儿的呢？是黑龙江省，就是那个密山，就是85级农场的。然后呢，他后来因为他俩都是高材生嘛，完了搬家搬到哪了？搬到山东威海，完了有一个那个集团专门出口食品的集团，女的做到哪了？财务总监，相当厉害了。然后男的是另外一个企业食品企业的一个好总经理，这相当好了。他那个时候，我就记住抽烟，老在一块吃饭嘛。我好长一段时间我没见着他，我后来发现。完了，他家属跟我说得那个这个病是吧？但是我有时候也纳闷，这为什么不问我？你知道吧？完了买了好多进口药，完最后最多维持多长时间？2年。所以说我跟大家讲，如果说咱能及早发现这个问题，你及早把这个事儿解决，你告诉我是不是还在？对吧？所以说你这个痰出不来，结果诱发什么？是不是不好的东西？哎，那么再一个来讲，你老咳嗽、老咳痰、老喘憋，最后你怎么了？生活质量下降，所以说咳喘痰憋不会让我们长寿的，必须带上。那么很多人会说，老师，你说我也不是不吃药，那广告要那么多，啊，中央电视台也打那么广告，我都吃了，为什么我解决不了？对呀，你说就是这个咳嗽我们就解决不了，为什么咳嗽解决不了？是里边异物拿不掉，痰拿不掉，你自然解决不了，你知道吧？所以我跟大家讲，这个一定要分析它的根源。所以你记住我说的话，水是有源的，树是有根的，任何事物都是有原因的。所以我跟大家讲，你如果从痰的角度去分析这个事儿，我一说你都懂。那你想想痰是哪来的？那很多人说老师那还不懂，我那不肺里来的吗？所以你看你这就叫什么情况？这就王秦人说的见病医病，你一定完蛋，对不？那就像盲人摸下手摸到屁股，那你这是啥玩意儿？就一块肉呗，你能摸出象来吗？管仲窥豹，一叶障目嘛，对不对？所以我跟大家讲，痰，肺是痰盂儿。中医讲肺是储痰之器，肾是生痰之根，你知道吧？脾是生痰之源啊，是从脾那儿来的。哎，所以我跟大家是什么呢？是脾肾运化水湿的能力不行，湿运不出来了，所以就会酿湿成痰，生清于肺，到这儿存着去了。完了，肺这老家伙，咱说实话，我不能眼睁睁看你这待着，我就给你卡出去了，对吧？所以说，从痰的源头来看，它是什么？肾、肺、脾，是不是咱整个五脏的？对，因为五脏的关系什么？一荣俱荣，一损俱损呢。对，所以说从这个角度来讲，它本身就是五脏的问题。那么咱们再看一个问题，那你像那个老慢支啊、肺心病啊、肺气肿啊、支气管扩张啊、间质性肺炎的各种肺炎。那你告诉我他为什么好爱犯？所以在中医上，你犯的原因是谁？其实《黄帝内经》讲得很清楚，正气存内者，邪不可干也。邪之所臭者，七气必虚。那就是正气不足了。那正气不足是谁的问题？五脏，是不是五脏的问题？所以你看，老慢支、肺气肿、肺心病，对吧？支气管扩张是吧？间质性肺炎是吧？包括哮喘，只要一天一凉就完蛋。所以你看，在中国的广西、中国的广东，现在有好多北方人，什么时候去？10月1就去了。对，因为怕冷。怕冷啊！他最多很多病就是呼吸道病，是呼吸道这个病他防不住，防不住就是五脏虚损。所以咱们从这个病发生的角度来看，从比如痰的角度来看，五脏的问题；从那反复犯的角度来看，谁的问题？五脏的问题。对呀，所以你看，咱就讲这14年课，我还停留2023年，迈入15年了，15年了。那你看有很多的这个老慢气儿，咱老辈讲痨病的，跟着咱收获大健康。为什么？我给他用什么妙药了吗？我就调五脏，对吧？所以五脏好，痰的源头拿掉。那五脏好，
是吧？正气足，这病防住了。就这么简单一个事儿。所以我跟大家，为什么有时候人说咱不会呢？其实就是看不明白。就有句话怎么说呢？子源身在此山中，对不？子源你就在病当中，对不？所以你看咱们现在怎么调？咱28味药，28味药首先一点跟人用药不一样，我是广西10万大山野生的，野生的劲儿大不大？大，对吧？药力大，那你老慢气，你病灶再深，我也能给你挖出来，对吧？而且你看我们用这28味药，它有5味药是解决肺的问题。你比如说白芷通肺窍，对吧？玉郎散干什么？保护肺。对吧？五爪龙养肺叶，高山龙干什么？通肺络嘛，对不对？大家想想是不是？还有一个什么呢？还有我们讲的一个是牛大力补肺气，对不对？所以咱们说，你这些草药，你看，咱说实话，一个是什么？通肺窍的，通肺络的，养肺叶的，补肺气的，保护肺的，时常劲。所以咱们大家伙很多人就理解不了一个事，说那孙老师，我理解不了在哪呢？我怎么用完膏方？我第一个，我咳嗽能减少呢，我咳痰能减轻呢，我喘气能平稳呢，是吧？我痰量越来越少呢，那你说什么原因？是不是这5大草药使上劲儿？对吧？而且我这5大草药，我并没有在止咳化痰上使劲儿，我在保护肺、修复肺、通肺液、通肺窍使劲儿。所以很多人吃完膏方以后，第2天、第3天、第4就痰排出增多，有人吓够呛。我说你那怕什么？你排的不是毒素吗？你不排咱害怕，对吧？就像咱吃完膏方，很多人拉你怕什么？是排毒不？对，不拉你不才害怕吗？所以说咱28味药5味药就在肺上使劲儿。那么咱是9味药在脾上使劲儿。脾是谁呀？脾土生肺经，脾土旺，你就想想气血生化生清于肺，肺的抵抗力就强，对吧？你看9味药健脾，说脾一好了，爱吃饭，有食欲，有胃口。所以你看有很多小孩的家长，包括爷爷奶奶，总是问我这个事儿。你说俺家那孩子老感冒怎么整？老得肺炎怎么整？我说怎么整？你就别端着你的饭碗到处撵着吃饭，对不对？我说有道理吗？把孩子多领在太阳底下去锻炼。阳气足了，自然就好嘛。那你天天就上来了，哎，你端这个饭碗，这追的小宝来一口，小宝来一口，小宝来一口，最后那孩子就2个极端，一个瘦的跟小驴似的，一个胖的跟小猪似的，都出问题啊，对吧？你看，咱是9味药健脾，然后是什么？川芎杜仲为代表，6味药疏肝。你肝一好，疏泄气机，它最起码就怎么办？没了，哎，打弯行了，遛弯行了，散步行了，哎，好，全身清凉。那你说怎么干呢？我不调好不调。对，所以说当下就这种天气，导致很多叔叔阿姨们都有咳嗽的这种现象。首先第一点，这咳嗽啊，叔叔阿姨们可真
别不当回事儿，因为它这个背后引发的问题还是太大了，很严重的。那么其次，通过孙老师的讲解和分析，我们知道啊，这个咳嗽其实它背后的源头还是说五脏虚损了。对了，所以把这个根五脏调好了，我们这个肺部的疾病解决了，咳嗽的问题自然而然也就战胜了。所以说咱们叔叔阿姨们还是得治病啊，找对方向，用对药才行。那么如果您患有慢性咳嗽或者是呼吸咳喘病以及一体多病，有这样问题的困扰，请您及时的拨打屏幕下方的电话，我们将针对您的问题给予最专业的健康指导。那么接下来让我们走进节目的下一个环节。孙老师告诉我们，慢性咳嗽中干咳无痰将预示着有不好的疾病，咳黄痰时则提示肺内有热，咳白痰白色泡沫痰时则提示肺内有寒，而咳黏痰时则提示肺受燥邪所损。对于慢性咳嗽，无论是迁延不愈还是进而诱发其他严重的疾病，都是因为没能找准病根，没从五脏入手调理。葛洪膏方28味野生药，平衡五脏，断痰源，化痰根，尤其入肺5味药，通肺窍，补肺气，养肺液，从根上保护肺脏，从根上解决咳痰喘问题。所以慢性呼吸、咳喘病患，请一定要试试葛洪膏方。生活并不总是完美的，也许你生活窘迫、苦闷忧愁，也许你年迈孤老、慢病缠身，也许你突遇险情、无依无靠。可你知道吗？有这样一个人，他一直在给予更多人温暖与力量，帮助弱势群体。祖国未来，疾病面前与你一起努力。下个14年我们再来你得好好把健康保护。他用真心去缝补你生活的每个漏洞。给你依靠，送你温暖，希望。他日复一日的奔走与付出，源于他的善心善念。2100箱桶装方便面已安全送达。他年复一年的坚持与努力，源自他从未忘却的初心。也许他做得不够十分完美，但他会一直努力前行。希望有他的守护，能帮更多的人找回幸福，找回健康。好卫生，你看我老伴吃葛洪药膏，他风湿骨病，皮肤刺挠吧，经常拔罐子，拔上罐子，拔上一出风更刺挠，让你不拔还难受，挺个几个小时或者挺一天半天的，腿凉脚凉的经常性的。你像我穿个夏裤，人也穿绒裤，很重大区别。在这个阜新也看过，这就是风湿病，抓过药，那也感觉不咋地了，太难受了，也挠也难受，不挠也更难受。吃你的药膏以后，吃10来天就不大拔罐子了。吃饭上面那牙吧有点劲儿了，要是我吃白蘸酱，人家说咬不动，这还没到4个月呢嘛，不觉那么凉了，听见都。静脉曲张也得20多年，就那蚯蚓似的，急拐弯的，他走多少路也不行。吃这个葛洪药膏也见好，变小了吧，他不鼓着了吧。你看，就这10多天也走过几回，我说你这走咋快了呢？是呢，我都没觉累着呢。他这么说我，走个4、5千步还能算中。经常性的口腔病，那个不是嘴烂了就嘴起泡了，就牙疼了，
再把嘴唇那个起泡了，经常出现这个毛病。吃这个葛洪药膏也就10多天吧，也有这个好转。肠胃病也20多年了，他那个胃上有一个胃裂痕，胃裂痕呢，这个在7、8年前，在这个中医院住过院，那时候我也看片子了，一到白杠就是断裂了呗，就这个不知道吃啥，又不好受了，疼痛。平常吃饭，水果也不敢多吃，蔬菜呢也更不敢多吃。吃这个葛洪药膏，肠胃也见好。我老伴吃这个葛洪药膏，这还没到4个月呢吧，确实见效。谢谢你，孙老师。孙老师啊，我们能感受到他对您的这种感谢啊，因为这老伴儿确实是受益了。您看他老伴儿的情况啊，这风湿，然后又静脉曲张，然后这个又是胃的问题、口腔的问题，其实着实是很缠人的。但是你看，短短4个月的时间，你说老伴儿这恢复的多好啊！所以说，我们也想提醒电视机前的叔叔阿姨们，只要这个方向对、方法对，咱们健康啊就是指日可待的，一定要有信心。所以我跟大家讲什么问题，就是老伙计啊，就是对于老慢病啊，就别老着急，有什么症状用什么药，因为实际上这个病是怎么来的，它是相关。什么叫相关呢？脏腑虚了，感受风寒湿啊，引起的风湿。你看你就这样，完这风寒湿在体内就折腾，血液循环有问题，静脉曲张，那么体内的阴阳失衡，口腔就老上火。那你胃损伤肝更重了，对吧？就是说黏膜带断裂了，这是属于大病了。但是你看，你用的野生药材，你看对不对？对，28味打照，形成膏，不刺激脾胃，对不对？对。那你胃不好，你再吃胶囊药片完蛋了。28味药分入五脏，就是吸收了，分入五脏。然后五脏好了以后，你看，风寒湿拔掉了，对吧？那你说你的风湿不找对了，那么血液循环打开了，静脉曲张平了，对吧？那么脏腑的阴阳失衡没了，你口腔上火怎么着？没了，对吧？那再一个我说，你看4个月，那我讲调五脏，五脏强，人治我修无能强，你胃的损伤是不是也解决？所以这就叫方向对，努力不白费。所以我就讲，人吃五谷杂粮，得啥病都有。但是你记住，不论你得啥病，你抓住那根儿。是不是就好？对，所以老伙计，咱怎么办呢？就笑不更发，咱一起努力。我也希望呢，咱的老伴好的更好。完将来怎么办呢？你这来年我们上广西是吧？咱也上大山溜达溜达，咱也上那个企业溜达溜达，咱也上这得天大瀑布溜达溜达，对吧？我觉得咱才叫什么不枉此生，对不？没错，所以也希望啊，这个你们老两口跟着孙老师都实现健康，也希望我们更多电视机前的叔叔阿姨们，咱们也都坚定的不移的跟着孙老师，把我们这个根五脏调理好，咱们都健健康康的，咱们都跟孙老师去10万大山。对，来看下一位朋友的情况。孙老师，我76，现在只是长沙，我是服用了3年半了，收获也很大了。以前有高血压，有167，后面那个数就是老是60几啊。但是我一直吃了降压药啊，在外面走的时候总觉得很晕，就是总有一点点不那么稳定的。吃了桂堂药膏以后呢，现在的不要吃降压药了，在外面走没事。现在这个天气的血压是140几的60几，就是以前呢老是出现那个尿道感染，每2、3个月就出现一次，疼哦，还到那个163医院去做了检查，要打针哦，不打针就自己早早就备好药哦，发现有一点问题就赶快就吃药啊，治消炎的药啊。吃了桂堂药膏以后呢，再也没犯了。以前也有颈椎病哦，右边的脖子啊，体检的时候讲那里是有斑块形成，那时候痛得不得了了啦。吃了桂堂药膏以后呢，现在呢没有那么厉害了。腰椎这个方面呢，检查过有轻度滑脱啊，有腰间盘突出啊，都有啊。以前也是去住过院的，还做过那个小针刀的手术啊，好了几年，后来又出现脚痛。那个脚啊，到了不能下地，只能够坐了轮椅去看病啊，打针啊，理疗啊，那些方方面面。就是这天气一变冷以后，就弯腰以后站起来呀，就是屁股那2边啊就好痛的。我吃了这个桂堂药膏以后，能够走了也上万步吧，要舒服些。
腰的痛了，慢慢就减轻了，没去住院了。我们得相信曾老师。那孙老师啊，你看这阿姨说相信您的时候，真的是斩钉截铁。其实想想，这阿姨跟随您3年半了，就是非常忠实的一个粉丝，就是因为她真正的收获到了健康。你想她以前是什么样？坐轮椅的人，你说现在能走路，而且能走1万步了，你说这真的就是创造了健康奇迹呀。其实他怎么说的，这就我一直讲的一个问题。你传统治疗，你血压高就降压，尿路感染就吃这个抗生素，颈椎病可能贴膏药、打封闭之类，对吧？这个叫对症。其实咱这病有一个共同的环境，就是五脏，对不？你想，那咱高方咱讲15年了，咱是不是调的五脏？那你告诉我来，潮湿的木头长蘑菇，我晒干木头，蘑菇还长吗？那不长了。那我把五脏调好，你生病的环境还能有吗？那不也没有吗？所以老伙计，你的健康，我觉得是什么？它不叫奇迹，它叫理所应当。对吧？所以你血压下来正常啊。那你五脏好了，湿热的形成的环境没了，尿路感染不就没了吗？五脏好，肾肝脾好，骨筋肉好，那你说颈腰椎不就好吗？对吧？所以我就跟大家讲，在咱们人生自己来讲，这叫奇迹。为什么？原来是坐轮椅的，现在我走1万步，对吧？但是在咱们来看，那是很简单的事儿。对，所以说我们也看出来了哈，这五脏要是调好了，实现健康呢就是一种必然，指日可待嘛。对，所以说也希望咱们更多的叔叔阿姨们也能跟着孙老师把五脏调理好，用上大山里的野生药材，我相信呢，我们也会创造属于我们自己的健康奇迹。将近40年的病，生第一个孩子得的风湿，其实流产的时候得的胃病。我说我的说对，你想不到生这个孩子病了一辈子，说这一辈子。生育对于家庭来说是天人进口的大喜事，可是对于每一位女性而言，她们承担的往往是身心上的双重压力。推进手术室的是少女，可再次出来的却是一位母亲，而漫长的产后修复，对于眼前的李阿姨来说，却让她的身体陷入困境。多重疾病缠身，究竟为何生育一个孩子却病了一辈子？让我们一同走进她的故事。我叫李小珍，今年67岁了，住在西新城邓子湾。我拿的身份证说的话都是真实的，一辈子不说假话，不骗人。我生孩子时候真冷，把照顾好，难产嘛。走的时候得的风湿病，我浑身都是冷的，这起风都不行，全部是冷的。我在屋房里睡，我睡到你管的也严的，见人睡着不得了。你啊，那都是贴膏药嘛，拿的3张都量不过，都是贴膏药，治不好。现在要变，这人就受不了，退那的是怕冷怕风，胃上也怕凉，不舒服啊，气不得啦，气不进啦，不舒服，家里事情都气不消。他这次都听了沈老师讲的课，调五脏好了，身体就好了啊，讲得好哦。从我08年开始洗的吧，变化很大了。我现在不怕风啊，真的洗菜可以，洗毛巾都可以，胃病比以前要强些。现在我的胃也不怕冷了，冷吃饭我吃的1碗饭1碗菜可以，我吃饭吃得香透，吃饭有胃口，吃水果吃香蕉没问题。把我40年的风湿病改变了，感谢沈老师。我家里还种了一个小园，种的油菜呀、芹菜呀，我还可以帮着去摘菜，可以在田里去浇水，我还可以家庭的打扫卫生，这一家人饭了菜，能做的些活路是想不到的。感谢沈老师给我的好身体啊！沈老师上山采药是吧？非常辛苦，看到他俩是心痛。沈老师把我的健康交给你了，我要给你过一个幸福的晚年。蝉鸣声、心跳声、海浪声、思绪声，耳朵里老嗡嗡响。你是否正在饱受耳鸣的折磨？听力下降、眩晕、肿胀难熬、睡眠差，甚至抑郁想不开？你是否正在经历耳鸣带来的伤害？为了避免久鸣而聋、久聋而傻，孙老师给我们带来治疗耳鸣的新方法。原来耳鸣的克星是他。更多精彩内容，请关注明天节目。